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又来啦。今天给你们带来的是一款冰糖燕窝，然后呢，里面也是有6罐75ml的，可以看一下。我现在给大家打开。这一款呢，我们也是有6罐啊，采用真空高压包装的方式，每一罐呢，你都可以看到纯正的燕窝啊在里面。这款呢，我们现在也有活动，3盒，我们一套是120块2毛。然后呢，新年到了，在这里我祝大家财源滚滚，万事胜意啊！新的一年祝你啊开开心心啊，健健康康，谢谢，拜拜。